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黑夜骑士，欢迎来到户外。今天天气非常好，咱们来户外射箭。今天要使用的是我这款很久没有使用的02代美洲猎弓了。这把弓放在这里差不多有半年没有使用了，它使用的是进口弓箭材料，非常弹性非常好，并且使用的是这个非洲斑马木，这样的话使得它这个弓的重量很轻很轻，相当轻。这个弓但它的拉力是40磅，它也有50磅的，它不影响拉力，它的弓轻但是不影响拉力，拿手里非常舒服。它价格，裸弓价格是1480元，还算比较贵的一把弓哈。那我们今天使用的是这种细箭碳箭，这个碳箭非常细，所以它的箭速会提高很多，可以在更远的距离射击。那我们今天要射的是什么东西呢？来看看来看看我们今天要射的什么东西。这是一个加湿器，加湿器已经坏掉了，这里面水箱里灌满了水，很重啊，里面全是水，冬天的时候比较干燥，开暖气，所以用这种加湿器，不过它已经坏掉了，所以我们今天把它拿过来射，大概要在4-5十米外射它哈。我最喜欢电器坏掉的时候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它作为靶子。40米外射击这么一个东西还是有难度的，在前两年的时候我没有什么问题，不过我已经很久没射箭了，最近才拿起来，我觉得最近的进步比较大，基本上差不多达到前两年射箭的水平。美洲猎弓射起来就是快就是舒服。行了，我们把这个加湿器摆在前面，灌满水的加湿器摆在前面，大概在40米外射击吧。开始了啊，高了，一发高了。哎，这发又没中。有点难度哈。哦，打中，箭居然被弹开了。看来40磅的弓在这么远的距离穿透它比较难了。嚯，中了，又被弹开一只。好 ，OK， 没中，好像只中了，扎在上面扎了3只，中了5只到6只左右。我们去看看。好，朋友们，我们看看怎么样？箭的散布还可以，在40米外有这个散布，算可以了。有3只箭插在这上面。看到吗？但是有2只弹开了，落在地上。哇，这支箭很搞笑啊，从这里穿进去了。然后这2只，哦，拔不出来，拔不出来。好，朋友们，这一次为了完全破坏它，我们站近一点吧，20米的距离试试看。好，开始了啊。哦，OK， 射倒了，扶起来，
OK， 全部吃完朋友们被射成这样子了，太惨了。这东西还挺厚实的，竟然还能被弹出去。哇，可以看得到，这确实料确实很厚的。仅有一只从后面穿出来，看到吗？嗨，朋友们，不知不觉已经射了两个小时了哈，非常过瘾。很久没有这么射了，在这里不得不提醒大家，这个射箭一定要在安全的场地、空旷的场地、没有人的场地才能进行。那么今天我们使用这款零二代弓箭射击的感觉还是非常精准的，虽然已经一年没射了，这段时间稍微练习一下感觉又上来了，非常不错。行了，各位朋友，那么今天视频到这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